接下来在军事上面，今天要特别来关注到的是中美之间的坦克呢，在南亚这边展开了对决。对决的是两个国家，第一个就是巴基斯坦巴铁，他拿出他的59D。那另外对决的另外一个国家就是阿富汗，他则是拿出了 T55跟 T62。今天要来关心，因为大陆的武器在这一场包括了巴基斯坦跟这个阿富汗的战争当中是获胜的，战力到底如何？今天会来做比较详尽的解析。南亚火库真的现在是越烧越旺，尤其现在各国都要巴基斯坦跟阿富汗，就是大家冷静下来，真的不要再打了。没有想到就立刻传出了事件，这个是在喀布尔的北部，这个地方叫做凯尔卡纳，传出了连环的爆炸声。阿富汗的媒体说，这个就是来自于巴基斯坦的最新的一个空袭。那巴基斯坦的军队也宣布了，确实现在是击中了这个对面的塔利班的阵地，那造成至少有20名的阿富汗士兵阵亡，而且现场还有上百人因此受伤。除了在关心这个战情之外，我们今天要带观众朋友就武器面，我们要来关注的就是这一场战争当中的钢铁对撞，一个是来自于巴基斯坦的59D对上阿富汗的 T55跟 T62。巴基斯坦的主力这个59D呢，它是搭配于大陆的红箭8反坦克导弹，还有它的防空系统、夜战火控等等，那进行的是远中近的3层防线。塔利班它的武器则是没有这个 T55跟 T62，没有主动防御，也没有数据链跟夜战的系统，那是立刻就是被巴基斯坦的武器给歼灭了。这个火力规模这样子再打下去，真的这个战争有可能停吗？还是有可能会失控？厉将军怎么看？我觉得会停了哈。为什么我这样讲？如果纯粹从军事角度来看的话，其实这两个地方，这两个国家来讲的话，我们必须要，阿富汗它事实上只是一个游击队的实力哈，所以它的武器来讲的话，几乎都是24世界大战老旧的武器，包括 T55坦克。那大概是韩战那个时代啊所出来的战车，那当然巴基斯坦也没好到哪里去哈，它59D事实上也是同一款战车，只是加以改装以后先进，加装了一些防护装甲，还有加装一些这个夜视装备，然后加上一些电子计算机，当然那就比它强很多了。那另外来讲，巴基斯坦毕竟是正规的军队，它除了说是陆军有这种比较先进的战车之外哈，它还有空中的优势。还有 F16战机，也有中国支援给他的，卖给他的枭龙战机，歼10C等等，可以说是在这个地方或有绝对的空优。那在这种战力对比之下，那如果说对这个阿富汗来讲的话，绝对是碾压的战力。但是相对的，阿富汗来讲的话，是号称帝国坟场哈，它那个地形还有它那个地方来讲的话，你的战力也不容易发挥哈。它可以以这个国家，这个阿富汗塔利班可以跟美国对抗周旋20年，然后没有投降，没有被打垮，那你想想看，他怎么可能会被巴基斯坦击垮？所以我觉得这个边界问题只是这一阵子的，虽然说这次的冲突是非常激烈，但是我觉得双方都没有持续作战的持续战力，那很快大概就会告一段落。好，一边是来自于巴基斯坦有稍微比较完整的军队，还有这个武器，那另外一方面，阿富汗的帝国坟场对上，那这场战争还会持续下去吗？赖老师又怎么看？这个战争打打停停，停停打打，不会停止，但是也不会恶化。这个最主要就是因为，巴基斯坦对于阿富汗没有领土的野心，所以他不会像美国一样派出地面部队进入这个阿富汗。那因此，阿富汗要利用它的地形在就是我们所谓的帝国的坟墓，这不会实现嘛？因为巴基斯坦不会把地面部队投进去嘛。所以这个战争就不会这样打的。这个战争一般来讲都是属于惩罚性的战争，也就是对巴基斯坦来说，如果是在于这个阿富汗的内部，它是用轰炸的方式来打，因为这个对阿富汗对巴基斯坦有绝对的优势，而阿富汗没有强大的防空能力，所以就是任巴基斯坦怎么炸，这是第一个部分。那阿富汗唯一能够报复的手段，就是在边界线上用坦克来去轰炸这个巴基斯坦的边界的这些村落。那以坦克地面部队来说的话，这个巴基斯坦的反击也会让阿富汗承受不了，因为武器的代间差
巴基斯坦拥有绝对的优势。所以巴基斯坦只要不越过边界，那么进入这个我们讲的地面的作战的话，只是双方的不断的在边界上轰来轰去，然后战斗机或者战斗轰炸机过去把阿富汗炸一炸的话，那你想阿富汗还能怎么做？所以我个人认为这个战争打不久，但是问题就是也不会完全停，要一直要到政治上的问题能够告一段落。我个人的推断是，大陆迟早会介入的。大陆因为目前来讲，唯一能说上话的，对两边能说上话的，就是中国大陆。可是大陆目前来讲不轻易介入，是因为还在观察。那目前阿富汗是要把这个印度拉进来，可是印度没有办法介入调停巴基斯坦跟阿富汗的事情，只会恶化这个阿富汗跟巴基斯坦的问题。好，谢谢赖老师。那同样的问题再请教委员，因为这个里面涉及到是巴基斯坦使用的是中国制的武器，那背后它的优势等等，委员怎么看？其实这3款刚好都是苏联式坦克的原产品，比如说 T55跟 T62这是苏联的坦克，然后中国大陆制造了59D 战车，它本来是从 T54发展出来的，但是因为这个 T55是36吨重，然后这个 T62 40吨重，所以 T59的重量刚好在中间，但是我们一般的讲呢，就把它设定为它是36吨，跟那个 T55重量是一样。不过它加装了很多的电子设备，比如说我们在这种炮弹的话，一定要测距。测距的话 ，T55跟 T62用的是光学测距，就是一般的光，然后59D 是用雷射测距，但是精准度当然会比较高。还有它的装甲本身你看那个59D 有没有最上面挂有那种所谓的爆炸反弹这个装甲，就是一种炸弹打上去，它反而会把炸弹弹掉了。理论上是这样。还有一种复合式装甲，你看旁边都有一种加上复合式装甲，有没有？那你看 T55就没有啦，就没有。所以这个在防护方面它比较强，然后在攻击方面，这个59D 也比较强。所以这么一比下来，你就知道谁强谁弱。那这一款等于军火工业，等于在全世界讲说，虽然都是苏联系统出来的坦克车，但中国改良版的远比苏联自己制造还很多。所以上一次是把法国的阵风战机给打下去了，现在把苏联坦克给打下去了，所以表示中国的军工业，特别是在陆战的设备方面，超越俄罗斯，因为俄罗斯的陆军的设备被认为全世界数一数二的那中国这方面的确超过去，而且电子通信各方面的，中国也比那个俄罗斯的现在的设备强很多。那当然有人会讲说，是不是阿富汗比较不会驾驶巴基斯坦，因为有经过中国军队训练？这也不能说错，因为阿富汗它虽然拿到这些武器，但是它并没有所谓的俄罗斯帮他训练的一个整套的系统。那我们只能说，这里中国武器赢一点，那里中国武器赢一点，所以中国逐渐在建立他自己的军火工业的世界威望。好，谢谢委员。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尽在环球大家。